大家好，欢迎来到信息驿站，我是 Coco。今天我们来分享的主题是：女人为何断不了和情人的联系？经历过婚外情的女人大概都知道，当一个女人出轨后，各种压力将她们袭来，家庭、父母、孩子，还有情人，她们一时无法寻得的答案。但是他们依旧徘徊在爱情和家庭之间。那么，出轨的女人为什么断不了和情人的联系呢？原因有这三个。第一点是被所谓的爱情冲昏了头脑，走不出去。女人为什么会出轨？很大程度上是由于在自己的丈夫那里得不到一个满足。出轨的女人以为可以从情人那里得到所有的关于婚姻的美好想法，虽然结果不得而知，但他们扔不下自己的感情。当被爱情冲昏头脑的时候，别人走不进来，出轨的女人也走不出去，于是他们断不了和情人的联系，越陷越深。第二点是被金钱填满了欲望，无法摆脱。当女人出轨的时候，她们很可能是为了对方的一个钱财，所以当女人习惯了，又或者沉醉于纸醉金迷的生活之中之后，她们会变得很难再摆脱那样的一个生活。所以在那样的生活之中，出轨女人是无法很快回归家庭，回归到丈夫那里，她们无法适应自己家庭的一个经济情况，在对比之中将自己的思想逐渐的扼杀。第三点是被情人蒙蔽了双眼，陷入了情感之中。出轨后的女人总是认为情人能给她们新的生活，带去新的希望，所以出轨女人的眼里总是断不了关系。原因之一便是出轨女人把情人当成了生活的全部希望，但是她们认为只有情人才是她们的出口，她们想尽快的逃离现在的婚姻生活。女人出轨的风险是无法预估的，一旦出轨，家庭和情人都是两败俱伤，没有谁能够经受得住出轨的一个打击，所以女人们最好是不要出轨了。今天我们的节目就分享到这里，喜欢我们节目的，记得帮忙点击订阅加点赞分享哦。